重量级的家庭修丽可的品牌清真大使 Into One 刘宇来到我们的直播间，欢迎。嗨，欢迎 ，Hello，Hello，Hello， 来往这边坐一点，我们挪一挪位置。好嘞，啊，好的。哇塞，哇塞，来了。我们现在是几号机位？我们应该看哪个机位？这个机位对不对？那个红色，亮红色的那个，我们就看那个就好了。嗯，好的。首先很高兴你来到我的这个直播间。首先可能会客套一下，比如一般客套的话，第一个问题就会问，哎，你最近应该很忙，对不对？蛮忙的。那你最近都在忙什么呢？可以跟你的粉丝分享一下吗？跟直播间的粉丝。因为最近在准备一些专辑，然后也会有舞台的呈现。就比如说明天可能就会上一个舞台。明天会和 Into One 一起上一个舞台，然后今天呢也是刚刚从这个线下，刚从线下然后来到咱们直播间嘛，然后我还没跟大家打个招呼。对啊，来跟我们直播间的，哇，真的这个牌面真的很厉害，来 ，Hello， 跟大家打个招呼 ，Hello， 大家好，我是 Into One 刘宇，很高兴能够来到小洛的直播间。好的，哎，你要不你，哎，我应该比刘宇年长啊，是，哦、我也比年长，对，我叫你小宇吧。真的吗？我叫你小雨可以吗？好，可以啊，你可以叫我大雨，可以、啊。你俩这都是一个雨啊。可以、啊。哎，刚刚说到那个我们的那个叫什么共同点？嗯，我刚刚那个国风少年，我真的没有瞎说。真的？我真的是因为我是学那个，我学中国武术的，你知道吗？你不是你中国你是会国风舞蹈，我记得是对吧？对啊。对啊，因为我有看过你的那种出学图很漂亮的那种，就是你是学。叫什么说那个舞来着？中国舞，中国舞，对，你是那个舞，我也是中国舞，我是武术的舞，我是武术的舞，好厉害！我一直觉得学武术的人好厉害。对，我学完舞之后，然后做的没多久，我是很大的跨度哎，很大的跨度哎。那你自己就是有，之前是学这个，专门学这个舞蹈，是专业学这个舞蹈。哦，厉害！那你学这个中国舞有多少年了？从四岁开始算，今年是20岁，16、17年了吧？17年，嗯，真的厉害。哎，那你有没有遇到过那种就是回家了过后，就你在学完舞蹈之后回家，如果有那种亲戚的聚会，嗯，然后一定会有亲戚打听到你是学舞的之后，一定要让你露两招，是对不对？嗯，所以如果这时候你以一个最简单的方式，如何通过一个最简单的动作，让这些亲戚能知道你是学舞的。学舞的学就我想想啊，这还蛮难的，就是一个动作展示一下，我想想，嗯，就比如说我们手上可能做一些什么，男生的话按掌，啪，然后那台给一个眼神，哎，你们武术里面肯定有这个动作，有啊，对吧？有，哎，我们也有，哎，我们也有这个动作，对啊，我们真的有这个动作，山膀真的有啊，这个是有的，有吧？有的，有，真的是有的，对吧？共通点来了。哎，真的有哎！哎，你说有没有可能京剧就是武术跟舞蹈的结合？是不是有点那种感觉？是，你看到是的。哎，真的，五点五也是从京剧和武术里面是吧融合过来。我们真的是武术真的是有这个动作，但是会为了美观性会更延展开来一点。对，我在后面，是这样的，这武术是这样的。对啊。啊。给个眼神。有吗？不放的话有什么不一样吗？应该没有吧？可以给我一号机位吗？看一下，再，我们3、2、1摆一次。好，3、2、1，有吗？是一样的吗？是一样的，一样的。昨天帮我们看一下，是一样的吗？一样的。OK， 是一样的。可以吧 ？OK， 我来看。我这个后端的环节，我们也想了很久，对不对？想了很久，很厉害哦。OK， 下一步是什么？我应该给什么了 ？OK， 还是看一下我们的状态吧。就是啊，第一次是不是今天是不是第一次见到我本人？是第一次见到。然后有什么感觉？我感觉，哎，台本上没有这个。我真的很容易说错话，我跟你说，因为我很容易说错话。那我不 Q 了，对，不要，千万不要 Q 我，就是以外的问题。好，哎，那你第一次是见到我吗？那当然了，我之前一直在我身。那你见到我什么感觉？又帅又高。啊，OK， 好，这是标准答案。这标准答案。OK， 那你说完我皮肤好，我说什么呢？应该说我皮肤好。你皮肤也很好，谢谢。你皮肤也很好。哎，不会是因为在一直坚持使用我们修丽可的产品吗？要说一下我们的产品的，因为确实我跟你说，你推的这款产品真的推对了，真的。对，你没有我就是火了之后掐烂饭。我可以跟那个小雨的那个粉丝保证，嗯，真的，嗯，你们对他
的爱不是盲目的，是理性的，他值得你被爱，因为他代言的产品真的是很好，你推的这个产品真的是很好。我跟你说，我家里因为我背的是他的那个就是精华版色修精华，对，我背的是这个精华版，就是我护肤怎么了？没事，就我们自己做的，就我们护肤，我护肤品会经常换，但这瓶色修精华是我真的会一直在用的。然后你推出的这个新品，我跟你讲，它是在这瓶的基础上加了20毫升的容量，然后加了一个即刻舒缓的成分，而且它还变便宜了，对，这瓶是变便宜，这瓶是595，对吧？然后这瓶是多少钱来着？495，对，便宜了100块钱，多了20毫升，还便宜了100块钱。然后它还多了一个喷头，就可以及时的去喷。是。然后因为我知道你就是平时有一些那个热舞，对吧？对对对。要热舞，要唱，要跳。热舞是跳的挺热的。对对。热舞的前提是会热。对。那热的话呢，脸就容易红，红的话呢就容易敏感。对。比较容易敏感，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你平时的一些护肤的习惯啊，以及你什么样的场景下会用到这一瓶色修的精华秘物。对。因为最近就是换季嘛，然后我们平常也会训练啊，训练的时候也有很多的这些护肤的需求，因为不仅是训练，还有上镜。因为上镜的时候，你就带着很多的灯光，然后日照，卸完妆之后，你会发现这两片是那种红红的。是的。然后有时候还会有感觉热热的。然后呢，我最近其实我已经空了一瓶了。然后我一直在用。喷的会用很快。对。因为我觉得喷的太舒服了，我就一直喷。然后用了这个色修精华秘物，然后还有搭配这个色修精华，其实皮肤状态稳定了不止一点点。而且它有一点好，你刚刚说到的就是脸这个位置容易红的问题，你知道吗？是因为这个位置它的角质层比脸别的地方要薄，而且因为它相对要高的情况下呢，它就更容易受到紫外线的照射，所以你会发现其实包括紫外线在内的，包括你有时候上台有那个灯光打过来嘛，对，就这种热能和这种紫外线它都会刺激你的肌肤，都会造成你的肌肤敏感，所以你用这瓶快是真的会用的比较快。第二是什么？它因为它这个喷头，喷的这个过程它喷雾比较细。是的，特别的细。对，很细，所以就很容易喷多。然后喷的过程中呢，因为这个动作也比较的华丽，对不对？这个动作就很容易吸来你的那个，吸引你的那个队友也看到。是。你的队友也可以跟他们一起 share 一下。是的，是的。哎，帮队友喷这个喷雾应该是一个非常，哇，真的是一个什么样的行为呢？应该怎么形容？就是很团结，很有爱，对。是的吧？OK。好的，那既然你也做了这么久了，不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是不是有给大家，给刘宇的粉丝，小宇的粉丝准备到了什么样的礼品呢？准备的是这个对吧？对。OK， 在我们修丽可的这个标识，它的这个标识的上方有一个小小的福袋，然后还有将近1/4的时间会抽出10份修丽可的色修精华秘物给到小宇的粉丝。啊，所以小宇的粉丝如果有需要的，也不是有需要，肯定有需要，又是送的嘛，就可以点击我们上面的这个小福袋，对不对？点击小福袋，然后它就会你的那个评论区就会刷出什么密物啊，然后这是什么东西的啊，然后就可以参加我们这个福袋的抽奖了。好，然后抽到这个奖过后呢，是要你自己先截个图看一下有没有你，有你的情况下你截这个图之后联系谁？联系我们的那个私信会给到我们的粉丝，私信给陆王宇的嘛，对 ，OK， 私信给陆王宇，我帮小宇给小宇的粉丝发货啊，我来帮忙处理这个事，我先打个下手 ，OK， 好看一下，就是那这个大概还有3/5的时间，好，大家可以密物刷起来，马上就会抽我们的这个福袋喽。那抢到福袋的是我们今天第三波得到我们这个福利的粉丝，第三波后面还会有2波。好的，那这2波也是那个小雨在的时候抽掉是吧？有一波是 OK， 最后会抽掉 OK， 然后恭喜，然后会有那个抽对吧？对，好的，然后我们下一步是什么来着？你看我就说我会忘吧。哦，我跟你说，我们准备了一些就是好玩的东西。我们觉得好玩，可能你本人觉得不好玩，可能本人会觉得无语，但是来都来了，对吧？中国有句好话说得好，来都来了。就是我们有在网上，因为做你功课的时候发现，就是网上你的粉丝都会用很多你的表情包，因为我有用我自己表情包的习惯，我是我自己表情包的推广大师。我跟客户聊天的时候，我都一定会用我自己的表情包让他记住我。对，然后你会发现这个表情包，我觉得可能很多粉丝都会用，对不对？
小雨粉丝有在用这三个表情包吗？这三个，先看一下第一个吧。第一个吧，这个表情是真的是你可以做出来的吗？嗯，那不然嘞。然后你可以做完这个，你可以，你是说完这句话才做的这个表情对吗？这不是我说的话。哦，这不是你说的话。对。这个。这是我做的表情。我以为是你。我以为是你被那个在粉丝见面会，然后遇到太多那个热情的粉丝，然后说了一句说姐姐们，姐姐们别这样，我害怕。然后没有没有。没有你可以说完，哎，那你这样吧，你先做个挑战吧。嗯。你说完这句话之后，然后做这个表情。好。把这个表情包真正的还原，因为我相信，如果这个不是你说的，它已经是粉丝帮你写上去的。是。相当于帮你粉丝圆梦了。好。嗯。来吧。好吧。哎。来试一下。姐姐们别这样，我害怕。哎，真的是这样的耶。这样的。真的是这样的。还有一个，试一下，这个算成功吗？大家觉得这个算成功吗？是吧？截屏了吗？截屏了，截屏了。还有下一个，下一个更精彩哈、啊。下一个是这个。我好瘦啊，当时。这什么时候啊？这是我刚进节目的时候。哦，我的拳头可不是吃素的。感觉我变胖了不少。你变胖了？也还好吧。也没有变胖，你完全没有变胖。我最近比较健康。要健康一点。对， 对，最近比较健康、哦，所以可能有点成效。这句话是可以的，你是有做这个动作是吧？你试一下这个动作。哎，反了。哎，那这可以。这，你为什么随便做两个动作都像在跳舞？是吗？对、啊。这可能是天赋吧。你刚这个就是哇。对啊，破。试一下，试一下这个。我的拳头可不是吃素的哦。这是本人，是本人。下一个更难哦。下一个可能你念不完，因为念完可能都下播了。下一个，对，下一个是一个广告的植入，这一瓶付了钱的，可能在这怎么突然出现这里？好，这下面是一个植入，我给你看一下有没有可以。这是个懵懵的表情吗？对，懵懵的表情。然后你说了一句什么？我帮你在背后做那个双簧吧，你自己的动好了，你做这个表情就好了。好，三二一。当然是用了修丽可色修精华秘物才能像我这么可爱喽。哦，哇，可以，哇，首次双语的一个配合，原来是，谢谢修丽可，谢谢我们的金主爸爸给了我们一个这么好的机会，我们完成了一次就是史上第一次双语的这个双簧的表演。好啦，看一下我们今天的福袋已经开了，你真的，哎，你真的配合度很高，哎，是吧？真的，你是可以的。我是可以的啊，对对对 对， 对，主要是氛围很好。对，因为我刚以为你来之前，我就想着就是因为我说实话，我确实没见过你。啊、然后刚想，如果你是那种装的类型的，我要怎么办？我想了一套。我还挺装的。应对的方案，你没有装，首先第一点。第二个，我就想，假如你放飞自我了，我要怎么帮你圆回来、接回来？对，后来发现好像都没有，可能是因为你有那个上台的这个经验比较多，然后你平时会跟大家聊这些东西多吗？当然了。聊的可多了，你说哪方面？就我发现你各方面好像都能聊。你看我刚刚跟你聊你的爱好，然后你什么回老家怎么表演这个动作你也会，然后聊产品的话你也能讲清楚确实是怎么用的，对，以及确实会出现的一些皮肤问题都能说上来。 是， 是，对，所以我就真的觉得是真的会聊的，好聊的，太好了。像以后啊，我真的我在这里，我小兔子以后就给我配这样的搭档，我会轻松很多。真的，我真的会轻松很多。我以前的直播真的就是那个头皮发麻，轻松很多。好了，然后今天那没电了，对，我们还给那个还准备了个小礼物，对不对？哦，还有在哪里啊？是给是小雨给小雨的粉丝准备的。下播后小雨会签给大家。对，今天下播之后，小雨会给小雨的粉丝。准备三份亲笔签名照，相当于就是一个他的照片，小雨的照片，然后上面会签一个他的签名。那这个怎么抽呢？福袋抽 ，OK。好，要一直等，我们要等到大概几点钟？可以，因为他的粉丝在等。八点半之前会准备三份的这个叫什么？签名照，签名照，真的是签名照。嗯，字还挺大的，字还挺大的，亲笔签名照。对，因为确实是你刚刚来之前在告诉我有这个事情，所以我就是、哦、对临时加了一下。但是，哎，我有个我很好奇一点啊，嗯，就是你是怎么会就是怎么了？就是你看，就是皮肤也好，然后呢，脸又小。然后又会跳，嗯，然后又很多粉丝喜欢，嗯，因为我自己其实我
太了解这个嘛，所以我刚刚其实我要花很多时间了解你嘛。啊，然后但是我也确实很想问一下你本人啊，就是要这个要花很多心思吗？就当然是要花很多心思，你不可能就是我跟你说说什么话之前都得过脑子，然后你自己这话是送给我的是吗？当然不是，没有，我刚刚说错了什么？没有，对不起，你说的太棒，就是我觉得要，因为有很多人在关注你，你要时时刻刻不能说你说出来一句话你就不负责任，所以说你一定要三思而后行，不管做什么事也是，然后上舞台之前呢，一定要把自己练到很满意，才能上舞台。如果你交出来的作品，因为舞台真的非常非常难得，是你要珍惜每一次舞台，所以你把自己练好了，有自信了再上舞台。我觉得一直以来我一直坚持的和 Into One 成员一起，就想把更好的舞台奉献给大家，因为一定是要求完美才是我对于舞台的一种尊重，然后也对粉丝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大服务。是的，因为其实他们真的很支持你。是的，你看从刚从有台就是马上转台转过来，因为你对，就是主题永远是你，然后而不是任何的平台，所以我觉得这个支持真的很好。OK， 但是感觉是这里应该放散场音乐开始好吗？对，但我觉得你刚讲到就是说话要注意啊，这些的可能是你在做了做舞团成员什么还是应该怎么男团成员过后，因为有上台的这个对情况才要注意嘛。那你就在之前你去练这些舞蹈的话，有没有什么就你觉得很难的地方，然后你自己真的是攻破了？难就难在坚持，其实是一个实话，就是你不管做什么事情，就像护肤一样，也是得坚持，对吧？你可能今天护一下，明天不护了。那做跳舞也是这样，做男团更是这样，一定要去坚持你所热爱的事情。如果你觉得你一直在坚持的事情是你觉得时间在流逝的一个过程，我觉得这不是你热爱的。就像我在跳舞的时候，我一直觉得时间没有被流逝，我一直享受其中。护肤的时候也是。是的，热爱会让这个事情变得更简单。是的。然后你才能坚持下去，才会有出效果。是。那你，因为你从4岁开始练舞蹈，对吧？你从什么时候开始知道自己会想要成为男团的成员呢？什么时候开始有这种想法？我是一直喜欢看，就是没有参加节目之前，我一直喜欢看，我觉得他们的风格好酷哦，不是我的风格。然后呢，我又。有位在幻想说，如果我是这样这个团队里的一员的话，我会是什么样的。但没想到冒险了一次，就来参加了比赛。参加完比赛之后，没想到顺利的成为了 Into One 的一员。我就感觉这个过程非常梦幻，也非常有挑战。然后现在成为一名男团成员之后，我就觉得确实是一件非常酷的事情，而且我深深的爱上了这个职业。这个职业可能会给你带来更多，但是其实就可能要求也会更严格。是的。Okay， 那你 sorry， 我是确实不知道，那个小雨的粉丝不要怪我，就是那你在男团里跳的舞蹈会有自己的国风的元素在里面吗？因为我知道可能现代的男团舞蹈好像是那种就是什么力量感或者一些对偏有爵士啊或者是什么 的，那你的国风是有揉进去吗？还是因为现在 Into One 的作品还没有新专辑还没有跟大家见面，然后呢我觉得以后肯定会有机会，不仅仅是我自己，我希望带着 Into One 的成员一起，然后做一首有中国风元素的歌曲，那包括里面可能会有一些中国舞的编舞啊，然后融合现在的流行音乐，结合一个非常潮非常酷的国潮的音乐奉献给大家。那目前来说我觉得还是坚持一个比较统一的风格会比较好。风格其实还蛮期待你未来有那个国风的，我也很期待，因为这真的是一种传承。是，然后现在练国风的舞蹈和中国武术的人其实越来越少，因为好像年轻人对这个没有兴趣。所以说我们一定要坚持，就是把更多的中国风的美传输给大家，让大家更多人看到。对，就像护肤一样都要坚持， 对不对？好，回到我们今天主题。好了，谢谢刘宇来到我们今天的直播间，给我们带来了这么多精彩的对话，确实是一个很好的。对，福袋已经发放了，对不对？好，又是悄悄的在我们聊天期间把刘宇的最新门票送掉了，能不能再送一点？不可以了是吧？ OK， 因为稀有所以才有效，对不对？好的，那就感谢了。我们都可以吧？没犯错吧？看一下现在不用。好了，也谢谢刘宇这么的配合，谢谢 Into One 的刘宇，也谢谢我们修丽可的所有的这个品牌方对我们的这个支持，好吧？好，谢谢大家，谢谢来到直播间，非常超级开心，我们下次见，拜拜。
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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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次见，下次见。你还有下一场吗？哎，还有吗？还知道哎，没有了，下班了是吗？下班了，拜拜拜拜拜拜。OK， 对对对对。